项链的酒杯啊。好。好，什么的酒杯？项链酒杯。还是第9个？项链的酒杯举起来哟，这酒中装满了7个亿，祝愿朋友吉祥如意，祝愿朋友一帆风顺，欢聚一室，岁月是真多彩哟，有一粒花朵开在我们的心里，幸福的回忆去留在我们的心里，留在我们的心里哟。呀手呀手。先是什么？